一般係 macOS 列印文件，某啲功能如揀選紙盒等。列印嘅時候需要進入 Kyocera Print Panel 設定。首先開啟一份文件，示範例子係經由 Acrobat Reader 列印 PDF， 點按列印圖示，於列印頁面確認目標印表機，點按印表機，點按印表機選項，點按 Print Panel， 點按 Settings。而家可以設置所需功能。完成後點按 OK， 點按好，點按列印。最後返回列印頁面，點按列印。至於喺部分瀏覽器，例如 Google Chrome 列印嘅時候 ，Print Panel 嘅位置會有所唔同。於 Google Chrome 嘅檔案清單點按列印，於瀏覽器嘅列印頁面點按顯示更多設定。向下捲動並點按使用系統對話方塊進行列印。開啟系統嘅列印頁面後，確認目標印表機。向下捲動並點按印表機選項。點按 Print Panel。點按 Settings。而家可以設置所需功能。完成後點按 OK， 點按好，最後返回列印頁面，點按列印。